Hello， 大家好，我是王炯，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我这个喉咙还没有全面恢复啊，所以声音可能会稍有些哑，跟大家说一句抱歉。但是今天还是非常激动的，因为在上半年所有的走量旗舰当中，大家在线上关注度最高的机型，甚至很多人都没有之一啊，就是小米的这两台了 ，Pro 和 Ultra。P50呢可能要稍微的晚一点。不过那年小白测评，小米11 Pro 和 Ultra 到底怎么样？咱们来探个究竟。主机会看不到我了。太阳落下还会升起，冬天过去又是春，生生不息。今天我们的主角呢是这两台黑色的 Pro 和 Ultra 啊，这个青春版呢暂时咱们先不聊。下面是4个配件。包装盒方面还是一如既往的非常环保，它的充电器呢是这个单独的这个67瓦。我估计这次的政策还是环不环保要由你自己来做选择。那么做一个简单的开箱。你们有本事在弹幕里边把“这个词给打出来。11 Ultra， 再来一次啊！梦境黑，我们还有这边是11 Pro 的梦幻紫，还有一个陶瓷白色。OK， 全家福我们是集齐了。首先11 Pro 的梦幻紫呢是带 AG 的，而它的这个松风绿色啊，这次一个新颜色。非常适合那种特别有气质的那种女生的感觉，营造的非常的高级。而11 Ultra 这边呢，全系都是陶瓷材质，一个黑色，一个白色。如果让你选择一个你最喜欢的材质，你可以走入弹幕。反正我自己啊是这个陶瓷，尤其是白陶瓷，我是没有什么抵抗力的啊。当然，我刚上手都感觉挺有分量的啊。在 ID 设计方面呢，11 Pro 它的整体风格呢其实是和11一模一样的，这个镜头模组呢只不过是更大了一圈，然后这个凸起的部分呢也要更多了一些，因为这次它的主摄换到了三星的 GN2， 这个镜头是1.12英寸，已经非常接近1英寸了，是目前所有手机之中最大的底。后面我们会详细跟大家再展开啊。而 Ultra 这边整个上面1/3的地方吧，全部都是它的镜头模组。黑色这台呢一体感非常强，白色的这个啊，如果放在那儿的话，特别像那种设计师的设计稿，就是这不是现在的手机，现在它变成了你手里的一个真实的手机，一拿上手有那种特别精致的数码相机的那种感觉。这两台机器全是3摄的设计，并没有在镜头方面盲目的堆料，这一点上是值得好评的。尤其是 Ultra 这边3颗全部都是主镜级别的，后面我们会详细讲啊。正面打开之后呢，这两台机器是一模一样的，都是5.81英寸的 E4 2K 加上120赫兹的顶级屏幕，最高可以达到1700尼特的峰值亮度。不过它没有LTPO 啊，这个要注意一下。这两台手机其实这次诚意还是非常足的，因为除了在镜头方面，其他的地方 Pro 跟 Ultra 没有什么特别多的参数上的差别。刚开箱咱们就说非常重嘛 ，Pro 这边呢是208克。这个重量其实已经算是控制的非常好了，它是8.53毫米，没有到9毫米的厚度。大家要知道，它的电池这两台这次都达到了5000毫安时。为什么能做成这样？它用了一个新的电池技术，后面我们会讲到。而 Ultra 这边呢，由于它整个后背的这个镜头模组实在是太大了，它这个后面还有一个小小的可触摸的副屏。不过它这不叫痔疮，这个叫零眸视窗，再加上陶瓷材质，就达到了234克。到这个重量，无论你是单手还是双手，都有非常明显的坠头的感觉。即便是带上了这种比较薄的啊这个素皮的这个保护壳，它这个后镜模组还是凸起的，它整个凸起呢有2毫米多啊，因为无论怎么着，你把它放在桌子上的时候，后背的这一大片玻璃都是非常容易被划到的。这么大的一个面积，应该不是蓝宝石的，应该就是一个强化的这个玻璃。希望小米官方能出一个保护膜，因为能确保这个镜头的这个透光率不受影响。这样的机器如果不算镜头的话 ，Ultra 这边还更薄一点，这个8.38啊，这个是8.53。总而言之，这两台手机你就别想什么轻薄了。正面这个屏幕呢，两款都是一模一样，它是采用了一个两边等宽的一个设计，就是顶部还有两侧是同一个尺寸，这个在所有的手机里边都是比较少见的啊。这个下巴要稍微的宽那么一丢丢，是一个4曲面的设计，两侧在这个屏幕部分呢是稍微有一些曲的但是头部和顶部呢只是在玻璃的地方做了这个曲面，里边的这个显示的部分是并没有曲面的。而且打到正面的时候，你还是感觉很怪，因为它屏幕内部还有整个机械的这个 R 角是不统一的，所以说你一旦打到浅色界面，就感觉这个手机好像是有2个小耳朵的感觉。左这个前摄直径也比较小，而且它正面这个保护玻璃呢是最新的康宁大猩猩 Victus， 这个之前我们专门出过视频。这次这两台机器，我个人最关注的，除了 Ultra 这个设计之外啊，这个非常异化的一个设计就是它的镜头了。
买2手机上小白有品 APP，3天无理由退货，180天保修，原装正品，国行代票，新人专属无门槛优惠券，有手机有电脑，还有各类3C 数码尖货，赶紧搜索上车，各大应用商店均有下载。这次的相机可谓堆料生猛，和三星联合研发的 GN2 5000万像素，单像素达到了 1.4 秒，是目前手机影像最大的传感器，没有之一。据说华为的更大啊，但目前绝对是第一啊！大家经常听那个底大一击压死人，更大的底呢就可以接收更多的光线啊，就像是你用脸盆接雨一样，口更大的脸盆自然就接得更快更多。最明显的提升自然是夜景，在普通模式下，11 Pro 和11U 就可以获得一张动态范围非常出色的照片，比小米10U 的夜景模式都强。这俩开启了夜景模式的更进一步，比如说这组灯牌，背景的大楼小米11U 清晰可见，之前的夜景之王华为的 Mate 40 Pro Plus 都快看不出来了。但是目前这个版本啊，小米有一点偏色，这红色的灯牌都快给拍成橙色了。软件体验上，之前一直是小米的短板，这次提升明显，夜景基本就是2秒，而且几乎不用等合成。小米这次还自研了一个叫做夜宵的夜景算法。夜宵通过8帧合成提升了极限暗光下的画质。现在看到的就是我们准备的极限暗光场景，桌子上放了几个手办，11U 夜宵算法拍出来就是这样的。相比华为的夜景模式噪点比较多，夜宵模式的样张明显要纯净不少，但目前版本夜景的边缘有一些扭曲。目前的夜宵算法调用有一些奇怪啊，需要在默认模式下开启画质增强，并且在足够暗的场景下有夜景5秒的提示才会调用夜宵算法，不够暗的场景下只会调用夜景模式，反倒是夜景模式无论多暗都不会调用夜宵算法。这样看来，这夜景模式是不是有些多余啊？不如合2为1，毕竟一个模式能够搞定的，又何必多切换一个步骤呢？光线充足的白天自然就不用多说了，对于这种顶级传感器来说都是洒水，样张表现都非常不错，大底大光圈还带来了更好的郊外虚化效果，可以更好的凸显拍摄的主体，毕竟谁不喜欢刀锐蓝化呢？小米11U 的广角和长焦搭载的是 MX586，这个传感器我们非常熟悉了啊，小米9的主摄一直用到了小米10U 的潜望上，1颗恒久远，小米永流传。相比同样是等效120毫米焦距的11 Pro，10U 的长焦细节要明显更多，纯净度也更高，更好的画质也一定程度上弥补了软件抗畸变导致的边缘画质下降问题。小米11 Ultra 在更广的情况下，边缘画质要好于 Pro。当然，话说回来，和自由曲面镜头相比啊，还是差了一些，算是小遗憾吧。那用主摄单广角和长焦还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录像可以录8K 视频。你以为我拍的是这个帅哥，其实我是拍的那个角落上的小姐姐，即便放大再放大，也能看清她的美。1加9 Pro 双摄8K， 小米11 Ultra 3摄8K。小米表示这次支持了全链路的 HDR10+视频，从记录到回看都是高动态。但是就目前来看啊 ，HDR 下的视频色彩表现暂时还不如普通模式下的效果，并且它只支持4K 和8K 的拍摄，大多数普通用户可能还用不到，所以这个全链路的 HDR10在现阶段感知有点不强，希望后续可以支持 1080P。也有感知强的啊，这俩也支持专业的12比特肉格式。一直说肉格式可以保留更多信息，方便后期。那么信息在哪儿呢？这组样张，你觉得暗处太暗了，看起来不够通透，可以调整整体亮度或者只提亮暗部。而普通的 JPG 图片你拉一下，暗处就会变成这样了。8K HDR10+12比特，这些都是专业影像功能，大众可能平时基本不用，但这是绝对高度问题。除了多摄同开，这次还加入了一个挺有意思的双机连录，对于我们这种视频作者来说还是挺有用的啊！一台手机可以在拍摄的时候同时控制另外一台手机的镜头。恰巧你实力雄厚，有2台11 Pro 或者 Ultra 的话，好像我一个人就可以把这期视频给录完，而且我还可以切换视角。说到手机影像这4个字啊，大家首先想到的其实不是华为就是 iPhone， 一个夜景为王，一个体验优良，而其他厂商总给人一直很努力，但是一直差那么一点的感觉。但是这一次小米用11 Ultra 证明了自己，虽然没有 RYB， 但是依然可以用底大1级来实现更好的效果，尤其是软件体验进步明显，夜景表现完全可以用跨步来形容。今年在各家逐渐放弃潜望长焦的时候，小米依旧得到了保留。对于普通用户而言，潜望长焦有的时候确实是一个很少用到的配置，但是小米不光卖给普通用户，我觉得这次应该可以是说小米的即刻发烧属性让它得以保留了。如果让我们形容一下这2台手机的影像啊，一个是旗舰，另外一个就是极致，毋庸置疑。当然，单方面的极致必然要做出其他方面的妥协，厚重的机身、硕大的镜头模组也是无法避免的，这个就看个人的需求了。Ultra 这边其实你仔细看一下，它这个3摄镜头虽然说都非常的大，但是如果把副屏去掉，后边做一个正方形的镜头模组的话，也是可以实现的
啊，但是它又加入了一个小小的这个副屏。这个副屏最大的意义应该可以说是通知预览，这样来个消息、来个通知什么的，会直接提醒你，而且你可以双击查看时间。这个屏幕是可触摸的，但是呢，它并没有设置什么外部的菜单，只有它在显示什么功能的时候，你还可以点击它。比如说你在听歌的时候，它是有这个上下切歌的这个按钮的。当然还有最关键的副屏预览，在相机里边点开之后。这个小屏幕就会显示一个大概的预览框啊，当然是非常非常小的啊。这个副屏在我们这段时间的体验之中，对我个人最大的意义啊，其实是 Vlog。之前频道里大家也看到了，我经常会去一些现场啊，会去一些什么发布会、一些活动啊，拍摄一些 Vlog 的一个视频。用手机拍摄非常方便，而且你可以直接在手机上面剪辑完了的时候直接发布。但是前摄是吧，这个素质确实太低了。有了这个副屏之后，我就可以非常方便的来看我的构图，来进行 Vlog 视频的这个拍摄。之前我用 iPhone 的时候是用一个支架把 Apple Watch 放上去当副屏，这样做了一个连接。这个 JN2 录个 Vlog 视频，甚至还能到 8K 啊，什么场景都够用了。这个我估计很长时间都会是我的 Vlog 神器。另外，这个副屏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功能啊，这个它怎么着也是一个屏幕，而且可以触摸，对吧？比如说你处在一些非常极端的情况，跟这个德爷、贝爷一起出去荒野求生了，万一找到了一个有信号的地方，是吧？非常极限的情况下，没准还能救你一下，不至于被他俩给吃了。性能方面 ，Pro 和 Ultra 的核心配置也都是一模一样的。实测数据上，娱乐兔最新版跑分均在82万左右，并不是很高。小白测评20款应用2轮打开测试12G 的版本，11 Pro 平均94秒，登顶数据库第一。11 Ultra 略慢，平均用时101秒，总体还算是不错了。续航方面 ，2K 加上120赫兹同开模式，小白测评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11 Pro 剩余66%，11 Ultra 剩余65%，5小时重度，11 Pro 剩余25%，11 Ultra 剩余24%。对于5000毫安时的大电池，续航还是非常给力的。67瓦快充上，这次它是单点型的设计，后期降速还是较为明显的，实测100%，11 Pro 和11 Ultra 都用时37分钟，涓流充电也都是7分钟，完全充满都用时44分钟。这两台的电池搭载了第2代纳米硅氧技术负极锂电池，和名字一样啊，就是锂电池的负极加入了纳米级别的硅，从而在同等重量下实现了更大的容量。当初的 Mix 阿尔法就搭载了第1代的这种电池，但是为什么一直没能推广开来呢？因为硅这个材料啊太麻烦了。电池最主要的结构就是正负极，就像2块海绵，锂离子在这2块海绵之间移动就是充电和放电。在小米10U 和电池专题视频里面，我们有详解过，你可以去回看。普通的石墨负极很好啊，就是吸收的锂太少了，能移动的锂离子当然容量就小。硅这种材质吸收的锂离子就多了，是石墨的10倍以上。但是硅它特别不稳定，吸收了锂之后就非常容易膨胀粉化，就像你在沙漠里边用干沙子建沙雕啊，那你就很沙雕了，很容易塌。而硅的导电性很差，还不耐用，导致这种电池不仅充放电不行，循环寿命也比较差。怎么办呢？把硅弄成纳米级别的颗粒，掺杂在石墨里面，就可以中和一下。就像是建房子不光用水泥，还要掺杂一些沙子一样，这就是纳米硅负极锂电池。所以这次也没能上到120瓦啊，算是为这个镜头腾出了空间。发热方面，数据库标准的1小时和平定 HDR 高清加极限60帧，11 Pro 最高44.5摄氏度 ，Ultra 最高44.1摄氏度，极限原神最高画质，11 Pro 平均帧率58.7帧，11 Ultra 平均帧率58.4帧，比较稳定。只是由于发热啊，后期不可避免的还是出现了降频掉帧的情况。功耗方面，11 Pro 整机平均6.44瓦，11 Ultra 6.45瓦，帧率基本持平小米11的情况下，功耗要更低一些，调教更成熟了。半小时温升曲线 ，Pro 和 Ultra 升温速率基本一致，整体发热要低于年前的小米11 Pro 最高52.9摄氏度，Ultra 最高53.1摄氏度。全部实测完毕，总体数据还是比较稳的。11 Ultra 在快充上从120瓦降级到了67瓦啊，略显遗憾之外，2K 120赫兹屏幕的续航和帧率调教都还是不错的。稍微有一点点的小失落啊，尤其是 Ultra 这边，它并没有上到120瓦的有线和80瓦的这个无线，因为之前我们专程体验过他们的80瓦的无线非常猛的，但是它给了一个80瓦的无线加一个120瓦的有线这么一个充电器，材质有3种，最底下这个底座是亚克力的，然后后边是塑料，然后底部呢包括这么大的一个散热风扇，有这个散热孔是这个铝合金的，还是非常有设计感的一个无线充啊，很漂亮啊。这2台手机都不是80瓦的无线，但是它却给了一个80瓦的无线充。那后面哪台手机是80瓦的无线呢？扬声器方面，虽然它们2个机器的体积都比较大也比较重，但是没有上到对称式的扬声器，不过也是哈曼卡顿调音的。
方面呢都是 XO 的马达，然后这2台机器都是 IP68 级别的防水防尘。在前期产品预热的时候呢，小米放出过一张拐点之战这样的一个海报。这次尤其是 Ultra 这边确实是非常用心的，而且这2台手机也都给予了用户比较大的诚意。首先就是我们前面说到的 Pro 并没有因为有了 Ultra，就在某些配置方面呢故意的拉开什么区间。Pro 这次应该是它的锚定版本，从整体的质感和设计感的营造上，我感觉小米是更加精进了一步。其实整个国产手机在今年来说，在质感营造方面，大家都有了一个比较明显的提升，尤其是在旗舰机这块。之前我们在讨论国产手机的定价，或者说小米的定价的时候，人家会说，我有这钱为啥不买苹果、三星啊？有这钱谁买小米啊？是吧？你一定看到过这种评论。但是整个国产手机或者说小米手机，它已经非常稳的站到了5000元这个档位段，然后华为也有7、8千的手机都没有问题了。整个国产手机在价格上探的这个空间上面，已经做到了一个非常不错的突破。现在我还不知道价格，盲猜一下，我觉得这台机器卖个6500块钱，我觉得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当然，它的 ID 设计，可能有些人喜欢，可能觉得太重了，可能觉得是不是太坠手了？你想要各种各样的顶级配置加持到一台手机身上的时候，那这台手机就不会轻薄。这是一个物理定律，在目前的科技条件下，无论上下游的产业链，谁也做不到。那么你什么都想要，我就什么都给你，就形成了这样的一台机器。如果要是让我说一些小遗憾的话，就是充电方面，小米可能是权衡了一下重量和体积，并没有给它推到最极致啊。在最终的购买建议上，其实无论是大众还是极客 Pro 这边呢，都做到了一个非常好的权衡。Ultra 这边呢就不用说了，它就是给极客发烧友，它是给更加追求影像方面的人士，各个方面该有的不该有的配置都给你上了。特别提醒，买这台手机之前啊，可以趁着没到货锻炼锻炼自己的臂力线。OK， 在今年可以说是这个贸易战更加升级的这个大背景下，这个各种各样的芯片全部都短缺的情况下，国产手机在今年还是交出了非常不错的答卷。希望大家顶住芯片的这波压力，大家也都看到了。各种各样的联合研发现在都上来了，国产厂商现在不再是单纯的我去采买供应链里的某一个东西，关键性的产品、关键性的技术元器件，我都有深度的参与，这个就是一个长足的进步。虽然说我们在一些关键的核心领域还是照国际产业链有非常大的差距，但是不光是小米，整个国产手机的拐点期，在我们的一再努力之下，也有了长足的进步。相信不远的将来就会柳暗花明。这期视频已经聊得非常多了，如果对你产生了一些帮助，可以给我们点个赞，特别感谢。更多内容精彩，大家在全网搜索小白测评。后期我们也将会在第一时间把小米11 Pro 和11 Ultra 的所有实测数据都更新到小白测评的微信公众号，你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多关注你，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